好，老师呢，现在教一个这个怎么样做遮罩。先把它通通调回去。我先把它叫出来啊，先把它叫出来。这下面这个关掉，然后呢，这个关掉。来，我们延续这个。刚刚呢，教你手绘遮罩啊，手绘遮罩就是这个。我会用一个外景节目的。好，我们呢手绘遮罩，如果要做一个效果，像这个样子，移动，来当做我的课程内容。好，这个移动要怎么做呢？这个移动要怎么做？好，我们现在已经手绘遮罩已经先做了一个，就是说，我们现在他这个人是站在正中间的，这个人站在正中间。我会用一个外景节目的。好，再来一个正中间。外景节目的制作助理所该具备的工作项目，来当做我的课程内容。好，课程内容这里就是我们要换位置的地方。我们只要有这一种印点，只要有凹点，你不要的时候按 ALT 再加 I 就去掉 ，ALT 再加 O， 把它去掉，取消你的印点跟凹点。好，我们看我们的声波，我们知道我们是要在这里做一个置换，让这个人跳到左边去。好，那我们现在先把下面这些先关掉，让你看遮罩遮好了。那我们现在的遮罩要希望它能够走到左边，怎么走？就是说我们一样 copy，Ctrl C， 然后呢把它放到这里，我们放到第四轨来 ，Ctrl V。好，这个我们有2个轨道，但是呢第4个轨道，我们希望他这个人能够在左边，所以我们就要把它移动。怎么移动？当然就是开我们的视频布局。你开我们的视频布局，把这个人照着等比例不动，大概移到这里，移到旁边来。好，我们要移它移到这里来，但是遮罩也要顺便一起移，它才会把这个人外面的东西都遮掉。好，确定。好，我们已经把人移到左边去了，但是遮罩，你看这个遮罩没有动，所以我们要把手绘遮罩叫开来，然后点一下，然后呢，一样用方向键移动就好了，把它移到这里，好，差不多 OK， 然后按确定，你就会看到它是在左边。那为什么会有2个人？左边这个是第4轨，然后右边这个是第3轨，所以呢，你就知道。那现在我们因为要在这个地方呢，切换，把这个人切到这边来，所以我们之前的轨道，这个人是不需要出现的，我们把它剪掉，我们就用剪刀把它剪掉，删除。所以在前面只有右边的人，中间的人出现，然后呢，到右边的时候呢，我们这个人不需要，我只需要左边的这个人，所以我们要把第3轨的画面一样切掉，后面切掉，对，这样你就剩1个人。所以前面这一段是中间的，后面这一段呢是右边的，然后在中间这里就会变成这样。课程内容好，所以这个中间呢，为了要让观众不会觉得怪怪的，所以我们就加什么？对，声音，让声音呢去干扰观众的视线，让他觉得说，这个地方有事情发生了。你看，来当做我的课程内容，有没有？然后呢，你再加底图，开的时候就这样，你就搞定了。这个叫移动。具备了工作项目，来当做我的课程内容。好，就这样，有没有？所以这个就是画面跟声音的配合，这在蒙太奇剪接里面常常发生。当你的画面有变动，你就用声音来转移观众的注意力，然后让他们呢
不知不觉，觉得OK，这样过了，这样就好了。为什么？本来啊，一个人站在这里，突然跳到这里，这个叫不合理。那不合理为什么会变成合理？那是因为剪接蒙太奇的技巧里面就有这一种转移注意力，不是用声音转移，就是用画面去转移。我们就用画面或声音去转移观众的注意力。有没有？这个就是我们蒙太奇剪接的技巧就是基本上呢，你只要学会这个技巧，然后你以后就会常常声音不行，我就用画面来骗，然后画面不行，我就用声音来骗，或者是我就是故意要让观众在这个时候呢产生了一个错觉所以这些东西都是你们以后在剪接的时候可以运用的，就是错觉，声音跟影像的错觉。好，这大概就是我们这一段要讲的。那刚刚呢忘了讲的是我们的底图本来呢它本来没有那么长，在时间特效里面它应该是100%它应该是这么短，但是因为我们要放这么长的长度，多长？你可以打印点，跟到最后面打奥点去看，31分17秒，所以我们希望我们的底图能够有37分17秒，所以你按右键，然后一样在时间特效里面把速度这个时间可以改成31秒17格，这里直接改31秒，来再17格，总共你的速度变成慢变成8%，好，确定它的影片长度就会变长，但是后面的水流就会变得非常的慢，有没有？非常的慢。好，如果现在已经讲完了，但是呢，你有没有觉得它后面有绿色的？我们如果要把它 key 掉怎么办？如果是因为手绘没有你如果要把它 key 掉的话呢，如果说你现在用这个就是 IDEOS 的问题啦，66以后不会啦。如果说它同时呢，比如说我一样特效，我一样去键特效里面把这个拉下来，放。好，我如果特效里面键特效，这里有一个键特效色度键，然后来把它叫出来，我要把它 key 掉，点这个绿色的。好，确定。好，你把它 key 出来的时候呢，你会发现糟糕了。因此，我会用一个外景键。你原来的手绘遮罩的那个里面是不透明，外面全部透明的，这个效果不见了。为什么？因为在 IDEOS 里面，它没有办法同时用2个效果，因为它以前功能不强，但是现在 10.0 可以了。那 Premiere 也可以，它直接就遮罩把它遮掉，然后呢随便遮一个，然后后面的绿色再加一个那个色度键，再把它 key 掉这样就可以了。但是现在这个 6.5 版不行所以以后你们的更高级的第10版或者是现在的 Premiere 都可以了。但是我只是这里不行啊。我说第8版。第8版我不知道，可能要试试看，你还没用过你可以试试看，好不好？但是呢，因为进步一直在进步，所以有一些效果我们不需要这样重复的使用。那通常来讲，我们会直接把它先绘出来，然后再去 key 掉它后面的绿色的。我们是这样做的，以前是这样做的，但是现在不需要了。好，那这就是今天讲的。我这一段呢有没有录？有，确定。